迪丽热巴是一个热爱自然的公众人物，也是野生动物保护学会 WCS 中国区亲善大使。这次，他主动申请作为野生动物保护的志愿者，前往西藏自治区开展公益探访活动，希望能够为羌塘和西藏的野保工作尽点力。简单的休整过后，热巴不顾旅途的疲惫，一大早就前往西藏自治区林业和草原局拜访。雪灯节，启动的一个丰收吧，庆祝的一个节日。正好赶上时候过来了。你好，热吗？热吗？欢迎局长，我们自治区的总长。你好，你好，你好。欢迎你来西藏。西藏自治区林业和草原局宗嘎副局长为热巴送上了他来到西藏后的第一条哈达。西藏是我国乃至世界上生物多样性最丰富、最典型的地区之一。全区共有野生脊椎动物795种，大中型野生动物种群数量居全国前列，也是藏羚羊、野牦牛等高原代表物种最重要的分布区。我也听到我们的其他的工作人员讲，作为一名年轻的志愿者，热巴向老一辈西藏野保人认真求教。在40分钟的交谈中，宗嘎副局长向热巴详细地介绍了西藏多年来开展生态建设和保护工作情况。保园的这个主题，随着这个生态文明建设的这个不断深入，保护手段的不断的加强。在与宗嘎副局长的对话中，热巴对西藏野生动物的保护情况有了更深的了解，更好的去帮助到这个整个野生动物能够有一个更好的平衡，跟人之间，包括跟自然之间的一种平衡。好，谢谢。临走前，宗嘎向热巴赠送了书籍，我一定好好珍藏。谢谢，谢谢。告别了宗嘎副局长后，热巴返回酒店。梁旭昶 ，WCS 的野生动物保护专家，常年在藏北羌塘开展科研保护工作，被称为与野兽握手的人。这次探访活动中，梁老师是热巴的行程顾问。热巴抵达拉萨后，梁老师来到酒店，给他这个未来几天同行的伙伴带来野保相关的书籍和来自野保人的问候。这本书是 WCS 的资深科学家乔治夏勒博士大概30年的时间里边的羌塘工作的一个总结。梁旭昶老师向热巴介绍了羌塘野生动物的基本情况。通常叫它为羌塘。然后雪豹这个物种呢，那就再给你看一看这个视频哈。可爱的大猫。对。哇，这是在西藏吗？一条关于雪豹的视频引起了热巴的关注。梁老师给我看了一段关于雪豹的视频，我就觉得好可爱，是只可爱的大猫，有点害怕。谈及野生动物，热巴抑制不住兴奋，不知不觉间，夜幕已悄然降临，而热巴依然在向梁老师了解羌塘。哪个是侧贴？这个吗？上午9点，我们的探访车队从酒店正式出发，前往我们此行公益探访的第一站——西藏自治区那曲市深扎县。
申扎县古称纳仓德巴，是西藏纳曲市的一个纯木业县，地处羌塘南部，位于冈底斯山和西藏第一大湖色林措之间。申扎县有着丰富的野生动植物资源，雪豹、西藏棕熊、藏羚羊、藏野驴等20多种国家1、2级野生动物均在申扎大量分布。从拉萨到申扎县，全程约500公里，车程10多个小时。公益探访小组要到晚上才能到达申扎县。这次申扎县之行，热巴能否如愿看到雪豹和兔狲？你们怎么知道在这里有多少雪豹啊？通过一个科学系统的部署红外相机，然后拍摄到雪豹的影像。那么第二种方法呢，就是现在的 DNA 技术，也是一样去判断雪豹的个体，随后呢也进行相应的这样一个计算。那么最后都是一种估计啊，不可能特别精确。随着车队行进，海拔也在逐渐升高。热巴开始出现高原反应，他不得不通过持续吸氧来缓解剧烈的不适感，以确保能够顺利完成后续的各项探访工作。就是感觉头胀胀的，就这一块就感觉头特别胀，然后有一种要感冒的感觉，不知道这感觉对不对。路况也时而糟糕起来。车队到达沿途休息点时，迪丽热巴的头痛也愈发严重起来。初次来到雪域高原的热巴，能否尽快适应环境，完成极高海拔区域的探访活动呢？可以吃了，就这个一颗，这个一颗，3，好不好？啊，如果头痛的话，我这里来一支。这一系列的不适让热巴颇显疲惫，但心系自然、心系野保事业的他非常珍惜这次到羌塘探访的机会。为了不耽误后边的行程，稍作休息，就打起精神与车队继续出发。在路途中，他仍然在向野生动物专家梁永昌老师学习讨论关于雪豹保护的各种专业科学知识。所以它需要解决一个人和雪豹和谐共存的这样一个大命题。一路颠簸，一路前行。傍晚8时，历经了11个小时车程，探访团队终于抵达了申扎县。赶了1天的路，所有人都拖着疲惫的身体进入了梦乡。野生动物保护工作者们平时在做什么？如何在野外辨别动物的痕迹？这些问题的答案，也许在明天的活动中就能揭晓。目前，西藏自治区林业和草原局重点开展了生态岗位、专业保护站以及野保站等3层保护体系，来保护这片纯净的雪域高原。第2天一大早，热巴得知今天恰逢申扎县林草局为熊美镇多热6村湿地周边的牧民群众开展野生动植物保护宣教，并有生态岗位培训活动，于是与探访团队驱车前往。从申扎县出发，半小时后，我们来到了熊美镇多热6村，看到申扎县林草局的格列加才局长正在给当地担任生态岗位的牧民群众开展培训活动，热巴也加入进来。非常有幸能够来到美丽的羌塘，来到美丽的申扎县，然后也非常高兴可以跟大家一起在这里，然后也得知大家都是野保员，然后也非常的高兴大家可以跟我们一起参与到保护野生动物和保护自然环境的工作当中来。未来我也会跟大家一起去守护美丽的羌塘，守护美丽的申扎，让我们一起让申扎和羌塘变得越来越好。扎西了，谢谢。
咱们就是投入到咱们今天的工作。好。马克说呀，我是你队长的，今天我是长的几个月呀，拿通咱们。30多年来，西藏自然资源保护管理体系从无到有，先后建立了47处自然保护区、3处国际重要湿地、22处国家湿地公园和9处国家森林公园。全区1/3以上的国土面积均为保护地，是西藏生态屏障建设的核心内容。平时做些什么工作呢？就是咱们这个建设这方面的垃圾啊，这方面。生态岗位是一项依靠牧民维护生态环境的重要举措。格列局长热情地欢迎热巴的到来，并向他介绍生态岗位对当地野保工作的重要性。热巴对生态岗位也非常好奇。大部分都是我们的野保员。对，咱们这里面一部分是野保员，一部分是那个湿地的监管员，一部分是生态岗位人员。去保护这些野生动物的这些工作人员是怎么去选择他们的？野保员这个的话，就是经过层层村里面的推选，名额也稍微相对少一点。我看到了，你看，快看！远处2只信步的黑颈鹤，令热巴一下子忘掉了高反的不适，开心地喊起来。与黑颈鹤短暂相遇后，热巴依依不舍地结束了生态岗位的了解体验活动，前往羌塘国家级自然保护区，考察保护区专业管理站的管理运行情况。羌塘自然保护区成立于1993年，2000年升级为国家级自然保护区。近10年来，保护区管理建设水平快速提升，目前共有73个现代化的管理站。这些管理站承担着管控保护区内人为活动、开展生态监测、进行社区宣教等职能。这个点是羌塘国家级自然保护区的专业管理站。今天，热巴来到的是鲁古马布塘站。2010年至今，西藏自治区先后实施了极小种群救护繁育、自然保护区基础设施建设、湿地生态效益补偿、野生动物易源疫病监测和救助站建设等项目120余项，落实投资13亿多，兑付野生动物肇事损失补偿资金近6.4亿。您是在这里生活了很久？我是这样的，我是94年，97年我西藏大学毕业以后就来到咱们这个羌塘保护区来开展工作。然后我也是说老家是甘肃那边的然后在这个地方就是工作了23年了。对，20多年了。然后咱们保护区恰好也是羌塘国家自然保护区也是2000年。在鲁古马布塘专业管理站，那曲是林业和草原局保护科科长毛世平向热巴详细介绍了保护站成立以及日常开展保护工作的情况。然后根据他们的需求，因为咱们说他首先他要对这个岗位有一个明确的认识。都得知道我们都要来让他们来掌握，也是从一个牧民如何来转换成我们一个生态卫士的一个角度。保护站里挂着的一张张照片，是野保人员监测到的野生动物的影像资料。正是这样一点点信息，为羌塘的野生动物的信息整理提供了重要的参考资料。他们这个是对藏羚羊需要救助的还要让他们简单的懂一点那个兽医的知识与鲁古马布塘站的基层管护人员告别之后，热巴又马不停蹄地前往深扎县马月乡野生动物保护站。与保护区的专业管理站不同，野保站的工作人员都是兼职从事野保工作的普通牧民，成为协议管护员，也叫做野保员。羌塘范围内共有300余名普通群众经过社区推选从事这项工作，他们利用业余时间开展保护区内外的巡护、野生动物救助、生态工程建设等工作，
刚刚下车，马月乡野保站的工作人员献上哈达来欢迎热巴的到来。谢谢，哎呦，哎呦，哎呀，谢谢。哎呦。有马月乡有6个野保员啊，就这里有6个野保员，这有6个野保员，但整个大的加起来有40多个人，42个人。随即，野保站的站长塔青和他的小伙伴们向热巴介绍日常开展相关工作的情况。这都是我们雪豹政策的一个红外相机红外相机，红外相机政策雪豹的，这是送给你的啊，送给你，谢谢。这是我们雪豹标本，好可爱，这是我们照片。我爱雪豹。那这个红外线是要去定期去换吗？半年换一次。电池换电池。在深扎县，有42名牧民群众担任协议管护员工作，他们在县林业和草原局的领导下，日常开展栖息地巡护、野生动物监测等工作。马月乡的野保站是全县6个野保站之一。结束了野保站的探访工作，热巴受邀前往野保员任清的家做客。今年快50岁的任清是县里第一批牧民野保员，从08年进入野保队伍起，在县里各种先进评比活动中，任清荣获了众多奖项，家里摆满的大大小小的奖状，记录了这个礼貌而谦虚的藏北汉子最骄傲的回忆。下次要不跟你去就，我就去。姑姐待在这边，睡的都帮你准备好了啊，明天要去那个巡护。巡护？对。在马月乡，为了方便第2天的工作开展，探访组借住在任清家里。然后我们明天啊，红外相机是开展雪豹科学监测工作的重要设备。马月乡2000平方公里雪豹栖息地内，共系统布设135个红外相机监测点位，由当地的野保员团队独立维护。热巴与梁老师决定，明天与野保员一同开展野外巡护和红外相机架设工作。抵达雪豹栖息地之前，热巴一行要先途径马月乡门当村，在那里，热巴要为村里干点体力活。门当村以山地为主，总面积670平方公里，人口只有400来人。随着保护工作的深入，如今这里是野生动物的乐园。为了保护牧民群众的生产生活不受干扰，在自治区野生动物肇事补偿机制的基础上，政府与民间力量合作，在这里建成了西藏自治区第1个全面实施猛兽事前防护的行政村。在村民集体智慧的基础上，大家设计建造了这些防护围栏，从而减少野生动物对牧民群众的影响。今天，野保员就带着热巴来到老奶奶家，帮她检查加固家里的防护围栏。去见的那个老奶奶，她的那个家里经常会被棕熊给破坏，需要有这些野保员帮忙一起去帮她做那种铁栏杆维护。热巴戴上手套，无畏铁丝的尖锐乳针，与牧民一起为防护网进行加固。他说，希望自己加固这样的铁丝网，能为牧民的安全多一份保障。门当村自2016年起，系统布设了45个红外相机点位。3年多的监测结果显示，当地雪豹活动稳定，分布密度约每100平方公里3只，是非常优质的雪豹栖息地，具有极高的保护价值。做完了体力活，探访小组继续向着大山出发。我今天感觉头疼，然后心律不齐。我们接下来要走下一个地方。天空下起来细密的小雨，热巴强忍身体的不适，将挑战此次公益探访的最后一项，前往海拔5012米的红外相机监测点，
与野保员一同开展野外巡捕，架设红外相机。为了减少对雪豹栖息地的打扰，车队只能停在山区外围，热巴换乘野保员的摩托车继续前进。这是个生扎县马月乡，马月乡一村，这都是跟那雪豹的一个它的一个范围赛。6年12月11月份开始，就我们现在的。2016年12月份开始征收。就有时候雪豹也救过的也有，进到那个老百姓羊群里，他就不出来，老百姓也不敢打嘛。那个雪豹是个一级保护动物嘛，就我们只是我们照顾，就我们让它。要往下走啊！这是野保员的日常工作，但对初到这里的热巴非常挑战。谢谢你救我。哎，走。小心哦！进山后，路越发崎岖，一侧是高山，一侧是悬坡。走了半个多小时，热巴的体力有些不支，大口喘气的他不得不时常停下吸氧。这样的情形让探访小组的工作人员非常担忧，但热巴却从没有抱怨，反而用大家开起玩笑。不是我在说，一会儿下去后可能是这样被夹。有可能。坐在盆子里面滑下去了。虽然艰辛，但是热巴依然用自己乐观的态度感染着大家。吓死我了！我这个顶多是哈士奇的吧。身处如此艰难的环境，热巴和经纪人还挂念起野保员的工作。你们这往返一次得几天呀？得住一晚上。我这么说吧，他刚才跟我说要住一晚上。对。他们这个野保员啊，一天回收，一组是回收15个，类似这样。他要一天跑15个点收这个。可以理解为是这样，对。他追过来了，然后我们就跑了，他是不追嘛。一回头一看熊，一回头看到他们，然后就面面相觑，一共有50米的距离。然后这个时候呢，他们俩就还在站了一下，看看谁先跑。愣了。然后熊真的，然后熊就开始冲过来，然后他们俩为守护这片净土的安宁，野保员常年与荒原和野生动物为伴。在他们的守护下，近年来这些珍稀濒危野生动物种群数量恢复性增长明显。这背后离不开所有人辛勤的工作，他们用实际行动换来了高原净土上各种生灵的平静和安详。等一下，这太翘了。经过数十分钟的跋涉，探访小组终于到达了第一个红外相机布置地点。哎呦，这是个小间。哦。你没看见什么藏羚羊跑的时候？我第一次看到藏羚羊在高速奔跑的时候，我觉得特别受震撼。换完了电池，这次探访行程圆满结束。大家围坐在一起时，野保队员忍不住唱起了藏歌。悠扬歌声划过澄碧的天空，诉说着每个人对这方净土的依恋，对野保事业的热爱。
我能够感受得到他们发自内心的去热爱这些动物。他们会自己准备睡袋，就睡在那个最方便的一个中心的位置，这样方便他们白天起来就到各处去画。挺辛苦的，然后也挺危险的，但是大家也都很开心，做着这份工作，我觉得他们每个人都特别开心。西藏地处世界屋脊，被称为万山之宗、万水之源，是我国重要的生态安全屏障。西藏特殊的地理位置和独特的自然生境，孕育了丰富而特有野生动植物资源。这些珍贵的野生动植物资源，生态地位和科学价值极高，其广布区堪称世界上少有的绿色基因库和自然博物馆。西藏共有高等植物6600余种，其中维管束植物5900多种，苔藓植物700多种，有国家重点保护的珍稀植物38种，自治区重点保护植物40种，另有214种珍稀濒危野生植物被列入濒危野生动植物种国际贸易公约附录内。共有野生脊椎动物795种，其种类居全国第3。大中型野生动物种群数量居全国前列。现有野生动物中被列为国家和自治区重点保护的野生动物有141种，其中国家1级重点保护野生动物45种，国家2级重点保护野生动物80种，自治区重点保护野生动物16种，三有动物352种。被列为濒危野生动植物种国际贸易公约所附录的动物种达140余种。为了能够呼吁更多的人加入到保护野生动物的队伍，走到公益中来，第一次来到羌塘的热巴，用自己的实际行动，了解了藏北高原的野保成就，体验一线巡护员的日常。这次活动也让他的心灵受到了极大的震撼。扎西了！希望大家可以跟我们一起去支持野生动物保护工作。多年来，在西藏自治区党委政府的努力下，在一批批野保工作者的付出中，西藏野保工作取得了重大成就，绝大多数保护物种种群数量取得明显的恢复性增长。藏羚羊种群数由原来的5到7万只增加至现在的20万只左右，藏野驴由原来的5万只左右增加至现在的9万只左右，黑颈鹤由原来的1000至3000只上升到目前的8000只左右，野牦牛增加至现在的1万头左右，雪豹、盘羊、岩羊等野生动物恢复性增长明显，野生动植物生境、栖息地等基本保持原生自然状态，其中藏羚羊、野牦牛数量占整个种群数量的70%以上，黑颈鹤越冬数量占整个种群数量的80%。再见。迪丽热巴7天的羌塘高原公益探访活动就这样结束了，而我们对整个西藏野保工作的了解才刚刚开始。